赤露恋七木，高阳归首无路，大雁成双飞向南，乌鸦能放步。老马曾仕途，各自唱几书，有老有为人耕田，一卷终于著。阳光下的空气本来很自由，土道下的呼吸是那么短促，所有跳动的脉搏都是这世界的精彩，尊重所有生命就是对自己的爱护，保护所有的生命就是给自己幸福的礼物。什么破店啊！连喝个水都要大老远的运过来，再熬吧。等井打好了，就不用这么来回跑了啊！算了吧，不提打井还好，一提它我就来气。都打了多久了，一滴水都没看到。放心吧，只要是有耐心啊，迟早会打出水来的啊！哼，我就想不通了，上面为啥非要我们到这破地方来搞建设呢？班长。这不是自找苦吃吗？总得有人吃苦，这地方才会有变化呀。班长啊，反正我是想不通。嗨，当兵嘛，就得有奉献精神啊。那是什么？啊！哎呦，那是什么呀？好像是野牦牛。你啊，快下去赶赶，别耽误咱们赶路。班长，你就放心吧，看我的。哎，好牛不挡道啊！哎，走开，走开！我让你走开，你没听见吗？呼呼呼！他这是要干什么？呸呸！你，咦，你，给我走开呀！走开呀、啊、你！嗯，哈，你还跟我犟上了啊？啊？嗯，你给我等着，我就不信我治不了你了，我还……啊？走开！我还不信我治不了你了，走不走？哎。快走！再不走，我一枪崩了你！快走开！逼我开枪？哼！你别乱来，班长，我……这一定有原因。怎么回事啊？这牛嘴巴是干的。哦。看来啊，他一定是渴了，想讨点水喝呢。
他要讨水喝？是啊，你看他一直在舔自己的嘴唇呢。我们自己的水都不够喝，那还有水给他喝呢？再说上面有纪律，这车的水一滴也不能少啊。班长，你没事儿，一路上我省下的这壶水啊，也许还够他润润嗓子眼的、啊、他也真够可怜的，为了讨口水喝差点被车都撞了。可是原来是这样啊，自己舍不得喝，省给牛犊喝。啊，原来是这样啊，你快看，不够吧？嗯，班长，我的这壶也给他们吧。你，没事，他们更需要。班长，看，他喝得多开心呢。班长，要是我们早日打出水井，别说是人，就连牛的日子都好过了。是啊。好，再见了。再见。班长，你看，有了水就是不一样啊。哈哈哈哈哈哈。